或用毛巾捂住嘴和鼻子，穿好塑料衣、防疫服、胶鞋等，扎好领口、袖口、裤口，在身体暴露部位涂抹防虫油或驱虫剂。皮肤防护尤其要保护好伤口。人员一旦被核、生物、化学物质沾染时，应采取以下措施进行清除或防护：一、遭受核袭击放射性灰尘污染时，可用反复拍打、抖动、擦拭、冲洗等方式进行清除。人员由于不慎而误食了受放射性污染的食物和水后，可遵医嘱尽早采取催吐、洗胃、多喝水排尿等方式进行清除。二、当化学毒液滴落在人的身上时，应立即脱去染毒衣服，用棉花或干净布块吸去皮肤上的毒剂液滴，防止扩大染毒面积。然后用棉球蘸消毒药液擦拭消毒，也可用小苏打、肥皂水或清水进行反复冲洗。三、对生物污染区要实行隔离、封锁，无关人员不得随便进入。发现传染病人要早报告、早隔离、早治疗，防止病毒传染扩散。四、人员通过核沾染区、生化染毒区时，人员必须严格按规定穿戴防护器材，尽量避免与染毒物体的接触。不得随意走动、坐卧，严禁在核沾染区、生化染毒区内进食、饮水、抽烟。所有人员要服从指挥，按指定路线迅速撤离。
刚才发放的防空警报信号是解除警报，其音响规定为一长音，连续鸣响3分钟。解除警报是判明敌人一个波次的空袭已经结束，报知空袭危险已经解除的警报。听到解除警报信号后，掩蔽在人防工程内的人员要在指挥人员的统一组织下有序地撤出，恢复正常的生产和生活秩序。各级各类人防专业队伍要立即进入相关位置，迅速查明空袭破坏情况，开展抢险抢修和医疗救护行动，消除空袭后果。广大市民应积极参加消除空袭后果的行动，协助维持社会治安，做好应对再度遭受空袭的各项准备。警报解除后，市民要注意收听广播或收看电视，了解解除警报后人员行动的注意事项，关注疫情、放射性污染、城市设施遭受空袭破坏的情况通报，以及敌可能再次空袭的预测信息等，以便有效地做好防空行动的准备。所有人请注意，疫情未停，做好防护别松懈，勤洗手，戴口罩，不扎堆，少聚会，保持社交距离，提前预约，有序接种疫苗。出现发热、咳嗽等不适症状，及时就医。面对流言消息，不信谣，不传谣，保护好自己和身边的人，共同筑牢防疫安全線。西區誠心大盤龍騰豪苑，背靠鵝山同自然親密接觸，上鵝山翠綠山林，聽鳥語禪鳴，享天然健康氧吧，締造城西高氧健康生活。城西市場、百水市場